比都101都还好看。哦，碎。现在用看怎么样？还是9？6吧？9。这是乐透号码。大家可以去后面买，你可以站前面的。哇，这个车！倒不快。哦。哦，碎。我操你妈！你一个头当做我这个事情，因为我感觉后面有声音啊。哦，好漂亮哦！这好像毕竟有。武汉肺炎，艺术体。不要，你这样就可以，不会被骂。碎。看我。那个广角可以录我们自己高的。哪里有笑脸？哎，那是风之谷的蘑菇。我扶着你红。看到。给我猜到风之谷。对，是那个蘑菇。对，这个图案啊，对吧？碎。它没有烟的，你知道吗？哦，都漂亮，比都101都还好看。哎，那个是安吉那个，那是安吉那个。那掉下来的感觉。还有这个。哦，碎。哦，够漂亮。我忘记创哇，这么少？还有，我这个感觉就很屌。应该是第2波吧。哦，碎。没有那么好看。
他都不会。哎，这是。哎，这好酷哦！在船上看的。在录吗？没有，这。你要干嘛？你要？但是我发现我站在后面，我在录拍照。那不然就算了。是没关系，你就直接录，要不然你就帮我录。我知道录。没时间，哎，转不过去。可以。还是可以接。那我以为不行。你要转什么？用。他说他想录到一半。哦，这可以放吗？放过去。不要什么？你踩了后面的人会很不开心。他们不想看3的事情。哎，这个屌。还有。是。现在才能看到完全的小小打开的。你知道我在干嘛？感谢，对，看他掉到掉几下，对，掉一下。放弃了，不用了。哇，这个超美的。哇！我跟你讲，我们拿凤之谷当比喻，可以关掉，真的。看微软。他真的很厉害，他有抓间隔。真的，这个抓间隔。没有设计过。可以怎么用我的眼光？怎么了？啊，自己可惜有他的路径。对啊。哦。爽。谢啦谢。不然就每个人都在那个好麻烦。把脸 P 上去就好。对，反正换脸 APP 小玉放出来。
睡睡睡。我下次买1万发给你。好啊，知道知道，他说。鞭炮的。1万发其实蛮快的，因为1000发。你没钱就闭嘴。